中华的历史长河中创造了无数的神话，无数的神明。有这么10位神明，在时间的长河中一直烙印于中华的神话体系中。下面我们来看看是哪10位。开天之神盘古。盘古传说是远古时期天地未开时期孕育的生灵，在诞生之期便用神力将天地辟开，自此开地开始分明。而盘古的身躯化成了天地万物，左眼画出太阳，右眼画出月亮，毛发化为星辰，身体四肢化为东南西北4极和3山5岳，血液成江河，骨骼化为矿藏等等。盘古化身万物这一说法最早出现于南朝梁时期，于人坊所著的《述异记》，最早的形象为龙首蛇身或者人面蛇身。一代天帝帝俊。帝俊又称帝君，是中国古神话中的上古的天帝，第一代天帝，5帝之一，又被认为是《诗经》中的昊天上帝，是带有至高神之位的天。在《山海经》中，他有3位妻子羲和、长羲和娥皇，生有10日和12月，因此又为日月之神或日月之父。有些学者否定了帝俊的存在，说他就是古时人们虚构的神话人物，但有甲骨文专家认为帝俊就是5帝之一的帝喾。帝俊是东部始祖，在东夷范围内，且羲和有汤谷中给10日洗浴，那时个东夷在现在的山东，阳谷也在山东。也有说法说帝俊就是伏羲氏，但这个说法立不住，在炎黄大战时并没有帝俊相关的记载。黄帝一统后，各部族都纳入了黄帝的部落，但因为帝俊是一个善于发明的神仙，伏羲是神明中最有智慧的，所以他们被认为是同一人。文明始祖伏羲。伏羲，中华文明的人文始祖，3皇之一，在楚帛书中记载其为创世神，是中国最早的有文献记载的创世神。伏羲最开始的形象是人身蛇身，与女娲结婚，生儿育女。伏羲根据天地万物变化，创造了八卦，结绳为网，教人们打猎捕鸟捕鱼，发明了瑟，创作了曲子。万物之神女娲。女娲又称娲皇、女阴娘娘等，她是自然之神，创造了世间的万物。相传她一日能创造出70样东西，是创造万物的自然女神，而人类就是女娲根据自身的形象创造出来的。因此女娲长期作为创世神和始母神，所因天崩塌，女娲精炼五彩石补天，有补天的功绩，被民间广泛所崇拜。播种万物。炎帝。炎帝是中国上古时期姜姓部落的首领的尊称，号神农氏。相传炎帝是以懂得用火而著称，故为炎，是一个牛首人身的形象。炎帝尝百草，发展了草药医治，又发明了刀耕火种，教人民如何开垦归地，种植食物，创造出了陶器和炊具。后与黄帝结盟，打败蚩尤。后世一般自称为炎黄子孙，将炎帝奉为中华文明的人文始祖之一。道教尊炎帝为神农大帝，五谷神农大帝。西汉以后，对炎黄的记载有各种各样的版本，这些版本往往纷繁复杂，又多有前后矛盾之处。即使像司马迁这样注重考证研究的史学家，在对待炎帝的问题上也多有前后矛盾之叙述。司马迁在《史记·武帝本纪》中记载，轩辕之时，神农氏衰，诸侯相侵伐，暴虐百姓，而神农氏莫能征，于是轩辕氏乃征不停。而蚩尤最为暴，莫能伐。轩辕与炎帝战于阪圈之野，3战而得其志，遂擒杀蚩尤。从司马迁的记载来看，似乎炎帝又成为了蚩尤，蚩尤似乎就是炎帝，而且炎帝似乎又是衰的神农氏。炎帝蚩尤暴乱天下，诸侯莫能讨伐，皇帝轩辕氏与蚩尤3战获胜，最终擒杀蚩尤。天下共主轩辕皇帝。皇帝，古华夏部落联盟首领，是5帝之首，亦称轩辕氏、有熊氏、帝弘氏等。皇帝与炎帝结盟，打败了蚩尤，后又发明了历数、天文、阴阳五行、文字、乐器、音律以及各种文化，建立了古国体制，对土地实行田亩制度等，
对人们的衣食住行皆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宾主蚩尤，蚩尤，上古时代九黎氏的族长，相传面如牛首，背生双翅，其图腾便是牛与鸟。苗族史诗中的风木歌记载，上校蚩尤重刑，以便九黎言苗民者。这句话表明了蚩尤是刑法的首创者和施行者。蚩尤发明了金属冶炼与金属兵器的制造，使人类进入了金属工具的使用时代，生产力大幅度的提升。蚩尤亦是建立法规、实行法治的最早创造与施行者。有的史料还说，兵器与刑法皆是蚩尤所发明，被黄帝等部落效法，所以蚩尤是古代法治的制造者。蚩尤是中国神话中的五战神，亦是兵器之神、兵主。大家可能会有疑问，蚩尤不是大反派吗？没错，黄帝与蚩尤大战，最终打败了蚩尤而统一了天下，因此我们汉族一般自认炎黄子孙。但是我们也不能因此而否认蚩尤的功劳。而且不同于汉族尊皇帝，苗族则是以蚩尤为祖。至高神东皇，东皇太一最早出自于屈原九歌之中，是战国时期楚地人民祭祀的最高神，众神之首。太一为道，是创造万物之神，但在后来儒与道的影响下，东皇太一的神位被逐渐降低，成为了东极清华大帝太乙救苦天尊。水神共工，共工传说是神农氏的后代，属于炎帝一族，是一个人面手足蛇身的形象，是中国古代神话中的水神，掌控洪水。传说共工与颛顼不和，在一次战斗中怒撞不周山，造成了世界的倾斜。火神祝融，祝融，古代传说中的火神，以火著称，号赤帝，亦被尊为水火之神、南海神等，是五帝之一，被楚地公认为楚国的始祖，炎帝的火师。中华文明是一座丰富多彩的神话宝库，其历史悠久，源远流长。从创世的盘古到文明的始祖伏羲与女娲，再到英雄的象征黄帝与炎帝，以及战争与和平的代言人蚩尤，这些神话中的人物不仅塑造了中华民族的文化基因，也反映了古人对世界的理解和解释。这10位神明，每一位都承载着特定的文化意义和象征，共同编织出一幅波澜壮阔的中华神话图景。盘古的开天辟地讲述了宇宙的起源，象征着生命和秩序的诞生，而帝俊、伏羲、女娲则代表着天地的管理者和万物的创造者。他们的故事传达了古人对自然现象和人类起源的探索。炎帝与黄帝不仅是中华民族的祖先，也是文明进步的先驱，他们的智慧和勇气激励着后人不断向前。蚩尤的形象虽然被描绘为战争与冲突的象征，但也反映了古人对法治和秩序建立的渴望。至高神东皇太一、水神共工、火神祝融这些神祇，各自掌管着宇宙中的重要元素，他们的故事展现了古人对自然力量的敬畏和尊崇。这些神明的形象和传说不仅丰富了中华文化的内涵，也为后世提供了无尽的想象空间和创作灵感。在中华的历史长河中，这些神话故事和神明形象不仅是对宇宙、自然、社会和文明的诠释，也是中华民族精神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。他们传递了勇气、智慧、正义和和平的价值观，激励着一代又一代的人去追求更美好的生活。这些神话体系中的神明是中华文化宝库中的瑰宝，是连接过去、现在与未来的文化纽带，持续影响着中华民族的文化传承和发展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，喜欢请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见。